最喜欢你咬袜子了。身手矫健的小家伙，身手很矫健，你看。你看这体力好不好？妈呀！7点半了，拉不拉臭臭？哟呀，7点半了，要不要拉臭臭？你还放地上让它跑吧，跑一下吧。哎呀，我们眼睛亮的，你给它放地上让它跑吧。眼睛大大的。嗯，来的时候也。它胡须。哥哥都不上学了，哎，别动它胡须啊。它胡须上有神经。嗯。糖豆是不是哥哥一突然之间？妈妈看，看这不有墨吗？一般人眼睛都是这点。嗯。没你贱，那可不能有几个人比得上你。你看你贱兮兮的样子，我的天哪！我想揍你，咋回事？哎，怎么又抄鞋底？哎，你看你贱的，糖豆就随你了。我跟你说，贱的，别放出来，有药，身上有药。哎，你别把他惹急了，他现在可凶了。我妈呀，呀，他现在好厉害哦。那倒没有，呵呵，你别扇他，那肯定没有你的鞋厉害啊。你贱不兮兮，别逗他了。我跟你说啊，他现在有点像你，他也贱。我每次逗他的时候，他老给我一口他就跑，他也贱。随我的贱了。随你的贱了，你捡了他呀？妈呀！你搁这坐月子呢？没有，你这是干啥呢？我的天哪，冷了穿衣服吗？还把糖豆抱着了。糖豆，看妈妈。你又跟哥哥在这干啥呢？尿过了没？尿过了。他是太小了，他大一点，他的眼睛就变黑色了。黑色，他是那个，如果光照的话，他是会反光变成蓝色的。这个。糖豆，这不是看了吗？哎呀，你想妈妈了没？想妈妈了，想妈妈了，妈妈抱抱来，妈妈抱抱来，过来妈妈抱抱，录了，妈妈抱抱，妈妈抱抱，想妈妈了。好了，你关了，我们不录了。默契发生在每个下一秒。黑的。哎呀，我糖豆耳朵好大哟。嘿。最喜欢的人好像先是我。糖豆，你是不是最喜欢哥哥？是不是糖豆？就喜欢围着哥哥叫一声，不想叫，妈妈抱都不让抱。好的，然后以为我玩完了，他就嗷嗷叫了。啥时候？就之前一直。因为你捡了他嘛。他第一个任务。他在舔你的手哎。他第一个任务哎。给他眼睛擦一下，拿个棉签给他擦一下去。你养的他之前第一个任务。你捡的呀。糖豆有
眼睛流泪是为啥？不知道呀，糖豆。你看你俩幸福的，我的天哪！你看你俩多幸福呀，糖豆，你就喜欢跟哥这样子是不是？是不是糖豆？是不是饿了，糖豆？你是不是饿了？嗯，本来就喜欢你。啊，不舔了，不舔了，一会儿妈妈给你弄饭饭吃去。妈，我是舔过你了。那倒不会。有啊，有啊。啊，你白天也抱着，晚上也抱着，我的天哪！他咋这么乖啊？他跟了你为什么不行啊？尿了没？天天跟坐月子似的，天天在这躺着，烦死了。坐月子呢？糖豆，你跟你哥在这坐月子呢？他黑的跟啥也看不见。干啥呢？为什么别的狗狗穿衣服是穿衣服是可爱，它穿上那么丑呢？我看，咱是不是不适合穿衣服？咱就不行，咱就光屁股吧。不行，咱就光屁股算了。不行，秋天和冬天就冻死。疼疼，那天天他翻白眼了吗？我看别的。为什么别的狗狗穿衣服这么好看，他穿衣服怎么这么别扭呢？我买这衣服是不是有点大了？你看这帽子，你看这帽子太大了，不是太大了。你先把它头露出来，不是，这是个马甲，我给他买的，这是个马甲，还有一个长的呢，还有一个。我说给你拿。这么看也挺好看的，对吧？你看正面。我看一下正面。我给他穿上这个。怎么一脸的幽怨，咋回事呢？咋啦？我给你买衣服你还不高兴啊？这新衣服哎。你四周一脸的幽怨，你看。你熊样子，你跟那熊样子。你这腿好肥呀、啊、好像鸡腿，叫我穿衣服。你哥哥咬你腿腿了是不是？咋了呀？不想穿衣服，那不穿了行不行？行，我给你穿。你看那小白眼翻的，你看。我给你换一个衣服行不？你不穿了，不穿了。行，换一个。咋这么不想穿衣服呢？不想穿衣服不穿了，走吧，让哥抱走吧。过来，他们试一下，来，来看这啥？你坐坐，哎，坐坐，对，真棒啊！哎呀妈呀！对，坐坐。好，真棒，好好好好好好，坐坐。对对，坐啦，坐，对，真棒，好，坐。啊，往这边走，这边这边。对，坐啊，坐就给。好好，棒棒的啊，你坐了我就给你吃啊，真棒真棒，糖豆。对，你坐下坐下，妈妈给你吃啊。好好，等着啊，坐。好，真棒。对，坐，好，真棒，坐了是不是？来，坐，对，好，坐，对，坐，嗯，好，真棒，好，对，你乖乖坐，妈妈就给了啊。哎呀，真棒，糖豆真棒，又跑了，来坐，妈妈，我看坐了吗？啊，坐了啊，坐了坐了，好好好，坐了坐了，给。糖豆来，对，坐了啊，坐了，真棒，给，坐了就给吃啊，啊，棒棒的啊，过来，啊，坐啦，这么乖，坐啦，啊，坐，对，对，好啊，你坐了啊，你坐了，我知道了，坐了坐了，啊，坐了就给吃是吧？啊，好好好好，啊，乖乖坐着呢，我们坐着呢，啊，坐啦。对，做了就给你吃啊，真棒。